兄弟们，今天过节了啊，晚上不能陪我喝点，喝不了喝不了，明天可以陪你喝。嗯啊，我有个闺蜜明天过来。嗯，喝死你。闺蜜什么样啊？可美了，那给你看看，给你看看，你口水都要流下来了，哥哥。明天你不要坐我旁边，不要让姑娘误会。那肯定不能误会。哎，这个是南昌的新区。对对，红谷滩新区。我看这边全是银行，在光大这边是渤海，很繁华吧。南昌是个大城市。这个是查过了，必吃吧？对，是。哦，漂亮漂亮漂亮，这个环境才适合跟美女吃饭。人还没到啊。给你们推荐一下他们家这个油饼啊，我们先垫吧垫吧，太好吃了，上面撒满了薄薄的，里面是贼好吃。兄弟们，今天过年了，用了9秒38的情况下把情况了解了。16小陈、毛毛、燕子，那你们今天都喝酒啊？嗯，都喝。喝可以。那个，我是从小就不太喝白酒，但是今天要喝。这是小陈带来的2019年的斯特，这么一套酒具。2019年的斯特啊，这是江西特产，江西的品牌。江西特产不是你们吗？也是，也是，我们也是。那我来敬各位妹妹们，感谢能够跟你们相聚啊。你们也用大杯啊？那我们也用大杯。是不是真能喝？真能喝。不可以一口干掉吗？可以啊。那我们就一口干掉啊。 你干我就干。当然是要干。那你干你干干来，我们一镜到底啊，不要让人家觉得那个，来行不行？这么多，我先吧。两口一杯吧。我先。嗯，好，我一口干。好，好不好？好。吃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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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我也干。我干不了。你干，你就别干了。我试试看吧。你俩就一定有分个高下吗？哇，太 man 了。江西出美女，喝好酒。刘涛，刘涛。对，就是江西美女。江西邓超。众神归位，我们下面去看菜。这个是花椒排骨。花椒味特别浓郁，带着那种咸排骨的味道，这个下酒菜一绝。看不见花椒，但是花椒味道在里面。只有在这里才能体会什么叫做秀色可餐。小馆子就感受不到这种感觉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加上今天又有美人，又有美酒，还有美食。您张爷是干嘛的？把我词儿全抢了。黄鳝鸭爪应该是江西比较有名的菜，然后加上黄鳝烧、蒜泥、辣椒，这个菜还蛮辣。这个和大家试一下，这个不是大肠，这外面这裹的是什么？外面很弹，木鱼丸、虾滑那种，里边是熏肉。嗯，毛毛跟我吹牛逼的，就他们家有一道菜一定要吃的。等会儿我们等待一下，我不能喝完了。别，随意随意随意。谢。您善解人意，什么星座？处女座。仙女座，仙女座。我这道菜好古朴啊，用你们年轻人说，好古早、哦。这个可以啊，用竹荪，中间空的地方包上虾滑，底下用了土豆泥。这个厨师感觉像70、80岁的大师做出来的这种传统菜。这家店上必吃榜一点没有问题。我们对川菜的理解可能不全是辣，还有一些别的东西。小陈，谢谢，多温柔。你有什么做？都是从天宫下来的仙女。谢谢啊，小燕子放过我了。尴尬吗？我们俩什么关系啊？你俩什么关系？讲出来的关系。我就很好奇了，怎么说出来了？哇，酒真好喝，真会买东西。哦，还有虾在里边啊。嗯，招牌菜。这道菜呢叫多鱼一只，你在一锅里面可以吃到两种鱼的一种口感，皖鱼跟回鱼。多鱼一只。对，多鱼一只。很应景啊。啊，你说吧。这是兄弟啊，吃不到。典型的重庆菜。很多的花椒，很多的辣椒。重庆最有名的呢，就是叫翠云嘛，好像叫，也是做的这种鱼，但是它的升级版有皖鱼，有江团，有虾，高级高级高级。毛毛可以，毛毛什么话都能接住。嗯，我跟你讲，我专业接梗。什么能掉地上，话不能掉地上。你知道这家店给我最好的印象是什么吗？是什么的？虽然环境这么好，嗯，但是它菜品出品没有那么作。哦。不造作是吧？不造作，还是该接地气接地气。谢谢毛毛，让我今天认识这么多姑娘。儿子，记下来，回去就我们移民到南昌，迁户口啊！啊，这么多姐姐啊，你看这个日子过的，来，干了。